大家好，今天跟各位分享一分钟命理四正位。四正位就是正东、正西、正南、正北，也就是子午卯酉这四个位置。这四个位置其实各位可以用来吹桃花，也就是你可以在这个四个位置上你摆一个花，让它呢去引动。所以你可以在客厅也可以在房间去做这个事情，但是请你记得，四正位它虽然可以吹桃花，它同时也可能灭你的桃花。因为四正位只要摆上跟五行土相关的东西，例如水晶、盐灯这一类的东西，甚至啊陶瓷类品，这样子它都在无形间都会把你的桃花压掉。可是这一些东西有的时候，水晶你认为它是一个开运物，结果它反而呢造成你灭掉桃花的一种象。所以四正位请你记得，可以用花来帮忙催旺桃花，它要记得避开土，以免你的桃花被灭掉。今天就跟各位分享到这边，大家下一次有缘再见，拜拜。